大家好，欢迎光临中正评测。上一期我们开箱了小新13 2020，但是很多朋友看到一半表示这个机器好像和他想象的不一样。那我们这期呢，给大家开一个真的小新 Pro 2020 i7。小新 Pro 呢，我们已经开箱过三次了。那这个机器呢，我想跳过很多环节，大家对外观啊、接口啊等等其他的因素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我们往期的视频。2020款呢是升级了显卡在显性的地方， MX350 呢是有功耗的提升的，会不会对整机的散热提出更高的要求，开箱才知道。大家知道呢，10210U 和10510U 都是四核八线程，但是前者叫 i5， 后者叫 i7。 我们在小新 L14 2020款的那期视频里面对比了 i5 和 i7 的区别， i7 的10650G7 比 i5 的10350G1 只提升了10%左右，但是差价却要大几百。这种文字游戏啊，往往是厂家收割智商用的。我们今天开箱的这个 i7 的 10710U 就不一样了，它是真正的六核十二线程。马上开箱，开箱前的广告一下，欢迎大家关注我们的公众号和我们的网店，公众号有很多仿冒我们的，大家搜字母 IZZZDN 就不会错了。我们经常会开车一些笔记本和 DIY 台式机，都会在公众号告知大家。小新 Pro 的包装是比较特别的，是这种彩盒的包装。小新的正常的包装啊，都是那种牛皮纸盒的包装，这样呢会比较有品质感。这个封口啊，它掀开了一点点，但不影响它是原封。这个机器呢 ，i5 的版本，24号的零点会在乐贝店上架。我先看地壳，比2019版是要好一点，但是这个位置还是有点宽。电源适配器65瓦，线长大约2.8米左右，是 Type C 的接口。机芯呢是1290克，比小新13呢重了90克。电源适配器350克。机身右侧这是电源开关、耳机耳麦口，这是 USB A， 这个呢是两个 Type C。不知道能不能在视频里面看得出来，这个银色啊，它是有一点磨砂的质感和纹路的。可以单手开合。是一块玻璃屏，在这个位置是隐隐约约可以看得见一个摄像头的，可能有点找茬啊。我发现在这个位置地壳你去捏它以后会有嘎吱嘎吱的响，我猜想啊，有可能是硬盘上的那个导热胶贴粘上去又松开，粘上去又松开那种响声。触摸板呢是比较有品质感的，有这种切边，并且呢摁的力度是刚刚好。我看了一下之前我做的视频里面的拆机，这个位置应该是电池的位置。对于我来说 USB A 口真的太少了，机器不插电是没法开机的。现在插电再来开机，想到马上小娜要唧唧歪歪就烦。每个小娜的声音都不一样，这个小娜的声音应该是在26、27岁的样子。让我们开始吧。联想的这些步骤太多了，应该简化一下。键盘的背光是白色，默认的壁纸呢是一个夸父追日，分辨率很高，是2560×1600，显示比例是200，默认那还是比较舒服的这种比例。系统默认给 C 盘分了 100G， 对于大多数新手来说这太小了，至少要给他们 180G 以上的空间到 200G。 内存呢是 16G2666 的双通道，硬盘呢是西数的 SN730 黑盘，很好。网卡呢是支持 WiFi 6的 X201， 爱奇艺和麦克菲都被我卸载了。好像有人担心啊，在烤东西的时候会不会有断网的情况，试一下啊，貌似没问题 ，OK 的。这边正在烤的，屏和以前是一样的，都是华星光电，好像上次也是缓存跑不过去，包括内存的时序，这也是不对的，这应该是爱达64的错。跑分的截图呢，都会放在公众号里，我也会做成表格放在公众号里。你会发现西数黑盘的 4K 和延迟，和我们昨天开车的2899的组装机其实是差不多的。组装机是 SN550 250G， 还是一个 H310 主板。这块硬盘呢，其实已经跑过很多次了，不太有必要去再跑了。跑完了，很不错的水平。CPU 的跑分。分别是17390和10078分，这应该算是轻薄本里面鲁达斯跑分最高的机器了。305000分减去异构分，应该是在250000分左右。CPU 和 i7 的9700台式机的 CPU 差不多。爱达64，我现在的版本这个机器什么信息都看不到。我更新的话，现在说是要2个小时，只有49兆的文件，那大家只能先将就一点了。我用格式工厂剪个10分钟的视频，先用 CPU 去剪，看时间怎么样。我是在2019版的小新 Pro 之后用这种方法去做横比。恰好那就没有小新 Pro 的数据了。看这个架势应该速度是比较快的，现在 CPU 频率是 2.75G， 总共用时5分19秒，也就是319秒，感觉怎么样？这是一个轻薄本，把原先华硕的标压的9750给干掉了。
还有一点啊，我刚刚没断网，并且还做了一些小小的操作，这都是影响成绩的。勾选了 GPU 加速，现在核显在跑。勾选了 GPU 加速以后是1分17秒，也就是77秒，这个成绩倒不突出。我断网再来跑一次看看啊，提高了2秒，317秒。3D Mark CPU 4725分，显卡是1351分。很奇怪，我这个 IDA64 按说版本不低，但是各种不能显示，奇了怪了，我换了最新的版本还是不能识别。单考了7分钟 ，CPU 频率是 2.76G。看不到功耗，只有温度73度。双考刚刚开始 ，CPU 频率降成 1.67G， 显卡呢是 1.594G。CPU 的温度是64度，显卡是59度，都不高。不用再继续了，毕竟是一个轻薄本。CPU 呢是 1.68G， 64度，显卡是 1.59G， 从来就没动过，59度。插线板上是60瓦。噪音呢是62分贝，还是挺高的。我又等了一会儿，现在已经烤机了41分钟了，那温度频率都没有变化。今天的环境温度呢是22度，这是双烤时机身的发热。我今天不打算把它完成了，让它自己跑30轮，明天再收尾了。我本来想下班的，结果睡着了，醒过来它也跑完了。最大值呢是1089，最小值是962，差值呢是126。确实散热还是做得很好的，除了第一轮飙高分，后面呢稳稳的。这个机器啊，从这里看得出来，它是小熊 Pro 他妈妈的纯纯的基因。我现在觉得这个机器毫无做开箱的必要，完全没有悬念。坦白的讲，我比专职的评测机构还是缺一点职业素养的。像小熊 Pro 这种机器，我反复开的话就会有生厌和疲惫感。我会喜欢那种有新鲜感或者让我有好奇心的机器。我日常使用都是台式机，我把它模拟成一个台式机来用。现在小熊 Pro 呢是一个全功能的 Type C， 那可以用拓展坞把它给扩展出来，扩展成VGA 啊 HDMI 都是可以的， DP 是不行的。两个显示器在观感上也是有明显区别的。如果有人嫌这个13寸的显示器小，你可以买一个大屏的显示器，现在显示器不贵，只要有 HDMI 口就行了，不要用 VGA。 你摁住这个 Windows 键，再摁这个 P 键，它就有选择模式，可以紧电脑，可以复制，可以扩展，可以紧第二屏，都可以。小熊 Pro 的分辨率甚至高于这个大屏的27寸的显示器。其实在我觉得13寸的笔记本没必要这么高的分辨率，玩游戏这种屏的大小就舒服太多了。画质的设置和以前是一样的，1920×1080，非常低。现在笔记本只作为一个键盘来用了。刚才发现啊，游戏加加和这个游戏兼容性有问题，只能用微星了，那显示的不够直观，大家只能将就着看了。我只能报个帧数，帧数呢现在是36帧，刚才的同样的设置。野地散步呢现在是40帧左右， CPU 占用很低，只有25%。显卡呢现在是68度，显卡的频率是 1.595G。 这个游戏啊明显对 CPU 还是有一定要求的。这个 CPU 啊能感觉到它的流畅，整个操作上都不会有卡顿，帧数呢一直稳定在这个35到40帧左右这个范围。这个高度下去应该不会有事吧，好像看不见人。我自己是从来不玩这个游戏的。现在是1366×768，帧数呢68帧，明显提高一档。CPU 强大的性能呢，可以保证这个 MX350 的显卡去满血的发挥。那毕竟只是一个 MX350， 它哪怕发挥的再好，也只能是这个帧数了。现在这个低画质、低分辨率的场景下，基本上70-80帧这个样子。再看一下英雄联盟，分辨率设成了2560×1440，画质的设置呢是最高了。英雄联盟里面游戏加加显示是正常的。帧数在左上角，现在是150帧左右，现在是发生战斗的时候。显卡还不错，已经跑满了，温度64度， 1.595G 的频率，显存占用的很低，只有 22%。 内存占用呢，因为它是 16G 内存嘛，那只占了 35% 而已。再看一下守望先锋，画质设置是超高。他说因为我提前退出比赛而受到惩罚，也不知道惩罚什么。这个游戏毫无压力，毫无压力，54帧，整个画面还是很流畅很流畅的。我不确定这个游戏是不是受到这个显示器的它的刷新率的影响，现在帧数呢一直在60帧左右。被打死了，40几帧，这个是最高的画质，你可以把它设低一点。那 MX350 呢，守望先锋也肯定是可以玩的，我就以后再也不试了。这是一个十几道的 Excel 表，用肯定是没问题的。再拖回到小屏上来，可视的工作面积就会小很多。原本的这个 Pro 是不用拆的，那我只是好奇里面是什么东西在异响。有人让我演示怎么拆机的，非常简单呀，就是把螺丝拧下来以后，把这个角是最容易掰开的，掰开一个缝，把这个翘片插进去，刮一圈就 OK 了。果然猜到是什么异响了，是它，那是它。它有粘性，你把它摁下去它就粘在电池上，那你松掉以后它又松下来了，就会造成响声。其实确实没什么好说的，跟之前我们开箱的三个版本啊都一样一样的，两条热管，两个风扇，这是无线网卡，这是硬盘，这个下面是内存，在这个屏蔽罩下面。
这个呢是那个56瓦时的电池，很大。原机配的这个 SN730 的512的固态非常好，稀疏的黑盘，大家不要受任何的蛊惑去所谓的升级。扬声器和摄像头因为之前的版本都已经试过了，那就不需要再试了。它基本上就是正常的上一代显卡的迭代， CPU 的表现已经超过了个别的标压的 i7。 小型 Pro 从诞生起到现在就是一个异类，1200多克能够有这种性能释放，而且温度并不高。机器到手呢，我就开始在找它的缺点，唯一找到缺点就是它地壳的异响，结果是一个胶在里面响。价格呢是6799，在我们这个蓝色的星球上暂时没有一个轻薄本的性能超过它的。即将上市的各种锐龙的笔记本核显是肯定比不了这个 MX350 的，所以说很长一段时间内这个机器肯定将领跑。我其实不太理解为什么会有这种人群对轻薄本有这么极致的性能的要求。6799的 i7 和5899的 i5，二选一的话我肯定是选 i5， 但你如果一定有非常极致的性能的要求的话，6核12线程的 i7 那是真 i7， 还是很值得推荐的。买这个机器呢一定要买一个拓展坞，这个呢好像是华为送的，大家尽量买一个更好的，有那种一排的那种接口的，你在固定的地方可以把键盘鼠标啊显示器啊全插在这个上面，你到了固定的地方以后把这个线插在机器上，就可以变身成一个台式机，使用感受会好很多。小型 Pro 呢留给我评书的空间几乎没有，它就是一台小型 Pro。 最后呢是开箱机的折价，原价是6799，我们减200块钱就是6599，不介意被我们使用过可以在淘宝的首页搜中正评测官方店，里面有一个回血的链接，这个机器就在里面。后续呢 i7 和 i5 的2020版本我们也都会到货， i5 的版本呢我不确定会做开箱了，因为实在是没有好奇心，我会更好奇天选和传奇，我会尽量买来开箱。我们正在开测一个2899的组装机，马上还会有一款3000多的一个组装机，那欢迎大家关注我们的公众号。